Why'd you do that? What did you see? 如果让我推荐一部人生必看电影，我会非常郑重地告诉你，必须是《战争之王》。这部由尼古拉斯凯奇主演的电影于2005年9月份上映，这是一部动作、剧情、犯罪、惊悚类型的影片，但我对此并不认同，我更倾向于这是一部纪录片。片中人物的故事均来自真实事件，而剧中所用到的装备也是可以用到战场的真正军火。剧中展现的不仅是真实，更多的是透露了只有极少数人才知道的秘密。You know who's going to inherit the earth? Arms dealers. 地上数不清的弹壳，周边时不时传来枪声。随着画面的拉近，一位身穿西服的男人出现在镜头前，他便是故事的主人公尤里·奥罗夫。That's one firearm for every 12 people on the planet. How do we arm the other 11? 一颗子弹从制造到上膛使用，从原材料的采集到军工厂的加工，从工人扣上木箱那一刻，子弹要漂洋过海，跨越万里，经过多道供应商的检验，最终完成使命，装进弹夹当中，然后射向一个小孩子的眉心。看似荒诞，却是当下非洲的悲惨现状。尤里·奥罗夫本是出生在乌克兰的孩子，因为70年代美苏冷战的原因，全家假扮成犹太人，以宗教避难为借口来到美国求生。可他的父亲不知道搭错了哪根筋，对于犹太人的身份深信不疑。How many times? I can't eat shellfish. It's three. 可能是因为海边的缘故，尤里时常会站在海边沉思，或许只有这样才能让他感到家乡黑海的感觉。尤里的父母经营着一家小餐馆，他的底下还有个弟弟维塔利，两个人除了在店里帮忙基本无所事事，他们对这样的生活早已习惯，看不到未来，看不到希望。其实在尤里十岁的时候，他有过一个坚持到现在的梦想，那就是得到著名女模艾娃方田。不过这么多年，尤里依旧是个穷屌丝，他所在的区域大多都是移民，黑帮冲突，大街上被枪杀，是再也平常不过的事情。直到这天，尤里去酒店办事，看到一场黑帮火并，看着掉落的弹壳，一道闪光从脑海中划过。That was the day I realized my destiny lay in fulfilling another basic human need. 世界这么大，每天都在上演各种冲突，小到黑帮争夺地盘，大到国家之间的战争，他们每天所消耗子弹数不胜数。最为重要的是，自从人类诞生以来，暴力是刻在基因里面的生物本性，是永远无法消除掉的。想到这里，尤里通过父亲的关系找到犹太商人，获得了武器购买渠道。第一次交易，尤里显得略有紧张，努力向客户推销自家产品。Uzi machine pistol, big firepower in a small packet. Silencer comes standard, excellent recoil reduction. 交易完成之后，尤里如释重负，长长舒了一口气。很快，他便尝到军火带来的甜头。不过，黑帮所带来的收益是有限的，并且纽约的枪店到处都是，市场早已被瓜分得差不多。想要赚大钱，就要把目光放在全世界。战争是烧钱机器，平均一天的消耗就高达数十亿美元。如果能够在其中插一脚，那未来的收益将会非常可观。但凭借一个人的能力，风险太大。于是他劝说弟弟维塔利一起做大生意。The real money is in actual wars between countries. 维塔利也很爽快地答应。两人很快乘坐飞机来到柏林，这里正在举办武器展览会，云集了各国的官员和军火商，他们都将在这里完成国家间的交易。西蒙·怀斯是国际上有名的军火大佬，很多国家的武器都由他代理买卖。尤里主动上前示好，想借此获得人脉资源，但西蒙告诉他 You're in the wrong place, my young friend. There's no place for amateurs. 遭到拒绝的尤里并没有就此泄气，他凭借自己的头脑智商找到新的出路。1984年的黎巴嫩战争接近了尾声，以美军为首的多国联军因战争失利仓皇而逃，留下了大量未销毁的武器，以代理商的身份收购了美军武器，再以极低的价格出售给客户。就在尤里刚刚完成交易之后，经由他出售的武器便射杀了无辜的平民，这一幕让维塔利十分震惊。因为他没有立场的商人想法，让他的武器从中东卖到了非洲。凡是和尤里做过交易的客户无不夸赞武器的优秀性能，也因此让尤里结识到大量的人脉资源。随着武器交易量的提升，他赚到的钱也翻了几千甚至几万倍。为此，他在纽约一座桥下建立一个集装箱，每次出发交易前，他都来此拿假的护照做身份掩护。在军火交易中有个潜在的规矩，
军官高层和政府官员都需要饲养，尤里需要拿出大量的钱上供给他们，一来可以获得军火提供的渠道，二来可以躲避政府的调查监管。但总会有一些人刚正不阿，拒绝同流合污。国际刑警杰克就是这样的人。一次在往哥伦比亚送货的途中，杰克得到了情报，带人前去拦截。尤里也从收买的官员那里得到了情报，他马上命令船员改掉货船的名字，假扮成其他国家的船只，并悬挂上荷兰的国旗。这一招果然奏效，当杰克带人上船搜查时，只看到了烈日下发售的土豆。尤里也因此侥幸逃过一劫。在接下来的一方交易当中，他们强行要用违禁品做交换。迫于对方的蛮横态度，尤里无奈答应。而他并不知道的是，弟弟维塔利并没有将其贩卖，而是自己使用沾染上毒瘾。当尤里再次找到他时，维塔利已经疯疯癫癫，每天浑浑噩噩，根本无法正常工作。尤里只好把弟弟送进了戒毒所。在回家的路上，他碰巧见到了女明星艾娃，曾经的女神就在眼前。尤里心中的激情再次被点燃，现在事业有成，有了足够的底气追求女神。尤里假借拍摄写真集为由，花了$20,000高价将艾娃成功约了出来，并包下加勒比一家豪华酒店。落日黄昏，海风徐徐，浪漫的沙滩上独处着两人世界，他们交谈甚欢，赢得艾娃的芳心。为了追求艾娃，尤里将自己打造成年轻富豪的形象，豪车、别墅、私人飞机，一通高消费几乎让尤里破产。不过他的努力得到了回报，在金钱的重击之下，尤里和艾娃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结婚的当天，艾娃将尤里叫到了一边。 Promise me you won't risk us。 艾娃可不是普通人，作为女明星，她的花销很巨大。为了养家，尤里急需大订单来赚钱。就在1991年的圣诞节这天，戈尔巴乔夫通过电视台向全世界宣布苏联解体的消息。在外人看来，这不过是国家变动，而在尤里看来，这是一个巨大的商机。冷战时期，美苏双方囤积了大量军事武器，本想着投入到战场上使用，现如今只能在仓库吃灰。尤里正是把握到这一点，他立马打电话联系到自己的叔叔迪米奇。通过叔叔将军的身份，他来到位于乌克兰的军事基地。当见到摆放满满一仓库的冲锋枪，装备精良坦克时，尤里再也按耐不住喜悦的心情。他向叔叔提议将军火卖掉换钱，当做军饷发给士兵。叔叔一开始还是有点担心，害怕遭到上层的调查，尤里却用实际行动告诉他，没有什么是一箱美钞解决不了的，如果有那就两箱。钢铁般的意志最终还是倒在糖衣炮弹之下。就在两人刚刚完成交易之后，西蒙怀斯晚了一步到达，尤里不免对他一顿嘲讽，并免费给他上了一课。The problem with gun runners going to war, shortage of ammunition. 他们作为军火商是没有立场可言的，他们的本质就是商人，只负责出售，不管对方用商品来干嘛。只有这样的军火商才能游走在各方势力当中，永远处于不败之地。西蒙怀斯错就错在非要选择立场，将一部分客户当做了敌人对待，他也终将因为自己的执念付出惨痛的代价。这天，尤里的商品正要打包上船，杰克突然带人要进行调查。尤里做的是非法生意，没有得到官方的文件，然而他一点都不慌张，立马命令修理工将导弹发射器给拆解下来，然后指着飞机理直气壮地质问杰克。 The helicopter is to be used on humanitarian missions. Oh, so you're a humanitarian. 杰克是个正直死板的人，没有明确的证据他是不会抓人的，即便导弹就在飞机的旁边，可没在飞机上挂着就不能证明飞机是军用的。尤里再次利用法律漏洞躲过了追查。交易完成，尤里开心的合不拢嘴，他从口袋掏出一把钥匙交给了叔叔，指着停着的豪车，里面装满了美刀。就在叔叔兴奋地启动汽车时，随着这声爆炸，尤里在苏联的生意也被切断。既然这边赚不到钱，他把目光投到混乱之地非洲。二战期间，非洲是西方列国的殖民地，二战结束之后，西方势力撤离，非洲各国得到了解放，成立了独立政府，名义上独立，可军阀众多，政权交替频繁，每天都在上演着各种军事冲突。大量的军火消耗让尤里瞄准一个名为利比里亚的国家，
当时军政府由总统安德烈把控，此人军阀出身，在战争中滚爬磨打多年，以残暴的方式统治着国家。Why did you do that? What did you see? 对于这样的人，军火商都避之不及，尤里却自告奋勇，主动投怀送抱。安德烈很是欣赏尤里的勇气，当即和尤里签订了大批军火交易，并让自己的儿子亲自护送尤里回到酒店。生意结束，还特意安排两位美女作为犒赏。We'd be happy to make you happy. All right. We don't have anything. 可惜尤里是个有家室的人，对于爱情始终如一，是个难得的好男人。现实确实，这个国家混乱不堪，很多女性患有疾病。稍有不慎，尤里直接提前见上帝。My leaving. 经过多年的滚爬磨打，尤里的财富与日俱增，开豪车，住别墅，甚至真正意义上拥有自己的飞机，不惜花费几十万美刀买下艾娃无人问津的画作。艾娃兴奋地炫耀自己成为了艺术家。晚上，尤里本打算送给儿子望远镜，可无意中发现了玩具手枪，随手便将其扔进了垃圾桶。虽然他靠军火起家，但他更希望儿子能够成为科学家。尤里深知自己的罪恶，可又无法放弃现在所拥有的一切，所以他只能一遍又一遍地欺骗自己的内心，让自己心安理得去赚取非法收入。在尤里疯狂赚钱的同时，杰克也在时刻监视尤里的行踪。 Henry, take Park Avenue. Take him on a tour of New Jersey. 之后又带人翻找尤里家的垃圾桶，还真从中有所发现。从拼凑的纸张碎片，杰克发现一架可疑的飞机，而此时的尤里正悠闲地乘坐飞机，为了携带更多的军火，连座位上都摆满了 AK-47。 就在即将到达目的地时，半空中突然出现一架战斗机，命令尤里降落在最近的飞机场接受检查。尤里知道这是杰克搞的鬼，这一瞬间他的大脑飞速旋转，命令驾驶员降落在荒郊野外。飞机安全降落之后，尤里看着围观的群众，大声吆喝起来，所有的武器通通免费，拉上亲朋好友参加零元抢购活动。A cargo crew at Heathrow Airport does in a day. Should malnourish Sierra Leonean locals 10 minutes. 当杰克带人赶到现场时，飞机上的武器被抢得一干二净，没有实质性证据，杰克拿尤里也没有办法。不过根据法规，杰克有权扣留尤里24小时。就这样，尤里戴着手铐坐在草原上。杰克开车离开之后，附近的村民闻讯赶来，村民一窝蜂冲向这架钢铁猛兽，仅仅一个晚上的时间便将40吨重的飞机拆解得连渣都不剩。杰克也按照约定只扣留尤里24小时。尤里再次回到利比里亚酒店，总统巴迪斯早已恭候多时，自己的对手西蒙怀斯被五花大绑起来。巴迪斯告诉尤里，西蒙想要取代尤里的位置，并且还是杀害他叔叔的凶手，正好趁此机会抓起来送给尤里。巴迪斯将枪递给了尤里，让他亲自开枪复仇。尽管尤里非常不情愿，可还是被逼着开了枪。这是他人生中第一次杀人，内心始终无法平静，于是来到小酒馆借酒消愁。在酒馆老板的推荐之下，他吸食了违禁品。这一刻，他仿佛回到人性原始形态，漫无目的行走在黑暗大陆上，暴力、色情、欲望充斥着他整个身体，失控之下做出了不可描述的事情。在尤里出差这段时间里，杰克亲自找到艾娃商谈，将尤里贩卖军火的身份曝光，希望艾娃能够提供尤里的犯罪证据。对于尤里的生意，艾娃是有一定的了解，不过他只想过富豪太太的生活，不想参与尤里的事情。可艾娃害怕尤里被抓牵连到自己，经过一番内心斗争之后，他向尤里宣泄了情绪，声称尤里这么做无异于伤天害理的事情。而尤里也有着自己的难处，贩卖军火就像天命一样，眼看着无法说服自己丈夫，艾娃搬出了女人万能公式，要不然选择枪，要不然选择家庭。巨大的难题摆在眼前，尤里还是放弃了深爱的军火，选择守护了他挚爱的家人。自此之后的几个月，尤里回归正当生意，每天忙于合法生意的电话交谈当中。连监视的杰克都陷入了疑惑，难道尤里真心变成一个好人吗？尤里虽然看起来很忙，可正当生意的利润有限，赚到的钱也不够艾娃的消耗，长此以往下去肯定是不够花的。可尤里的生活突然迎来转机，一天巴迪斯出现在自家的门口，可把尤里给吓了一跳。
他们是来美国参加和平会议的，顺便来看一下尤里过得怎么样。巴迪斯提议尤里再干最后一票生意，尤里本打算拒绝，可看到一颗罕见的钻石，他立马就给答应了下来。晚上尤里坐在沙发上考虑如何交易，他沉重深思的表情引起艾娃的注意，于是偷偷跟踪尤里来到秘密基地。在尤里走后，他潜入到集装箱内部，门锁的密码居然是儿子的生日，看到里面摆放的物品，他也终于明白了一切。为了能够完成巴迪斯的合作，尤里再次找到他那无所事事的弟弟，也只有维塔利才能让尤里真正放心。I need you to watch my back. But I have to apologize. 两兄弟达成一致，前往了利比里亚。可令尤里没有想到的是，这次的交易对象不是巴迪斯，而是巴迪斯支持的邻国武装分子。这群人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，是妥妥的暴徒。巴迪斯要求尤里亲自前往送货，眼看枪都顶到脑门上，尤里只能硬着头皮上。巴迪斯的儿子在路上更是肆意开枪射杀无辜的平民。此时的尤里只希望尽快完成交易，离开这个鬼地方。尤里拿出军火，对方掏出了钻石，交易过程还算顺利。就在尤里检查钻石时，一旁的维塔利看到对方在处决无辜的母子，这一刻他内心的正义再次爆发。他拉着尤里，让他看着山下发生的惨案，试图让他终止和对方的交易。但尤里深知这场交易必须完成，眼看劝告无果，维塔利用自己的方式拯救了世界。就在要炸掉第二辆军车时，他被飞箭子弹打穿了身体，径直地躺在茫茫荒漠之上。尤里悲痛万分，从弟弟手上接过手雷，将拉栓重新装了回去。尽管最爱的弟弟已经死亡，可最终还是完成了交易，只不过得到的钻石只有一半。在这场交易中，尤里死了弟弟，巴迪斯失去了亲儿子，可巴迪斯并没有杀掉尤里。很快尤里带着棺材回到了美国，在此之前他找人伪造了死亡证明，并将维塔利身体中的子弹取了出来。可就在通过安检时， X 光扫描显示尸体中有一颗子弹，就是这么一颗小小的子弹让尤里被抓到把柄。被抓前他给家里打电话，很久都没有接听，妻子艾娃早已带着儿子离开，父母也不认有这么个儿子。不知不觉尤里走到妻离子散的地步，负责调查杰克指着报纸上的新闻，声称已经有足够的证据起诉尤里。不出所料，尤里后半生都将在监狱里度过。听到这里，杰克不免露出得意的微笑，可尤里接下来的话让杰克大为震惊。 I like you, Jack. Let me tell you what's gonna happen. And while the biggest arms dealer in the world is your boss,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. 正如尤里所说，一位比杰克官阶要高的军官首先夸赞杰克的突出表现，然后会让杰克无条件放人。尽管他有无数个审判尤里的理由，最终还是会因为高层的文件亲自将尤里释放。一系列操作让杰克产生了怀疑，但世界运转的规则就是如此。最大的军火商并非尤里这样的商人，而是背后提供渠道和资源的总统。尤里只不过替他们出面做代理人而已。没有了家庭，没有了家人的束缚，尤里最后的道德观念也遭到了抛弃。有强有力的后台支持，他的军火生意比以往做得更大，不担心客户，也不用担心供货渠道，更不用担心客户拖欠货款的事情，因为美国会亲自帮他讨债，到时候要的不仅是钱，连国土都会失去。战争之王作为一部反战题材的电影，不论在故事叙述和画面渲染当中，无一不在反映真实存在的事实。所有人都不希望发生战争，但不发生战争的话，制造的武器便无法销售。看似是思想的争斗，其实是利益的驱使。只要有武器交易，战争就不会停止。正如一句话所说，当雨伞制造商可以控制天气的时候，那么将永远只有下雨天。世界很残酷，且行且珍惜。本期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觉得不错的话，还请点个关注支持，老油条会持续更新，不见不散。That's the secret to survival. Never go to war.